不满意。那这个呢，我就因为也不知道去哪里来的看到的，后来发现有一个 iEarn 跨国专案，它这个网站其实非常的好用。那它里面有各式各样讨论，就是各式各样各国丢出来的那个专案，那谁就喜欢的话就可以去参加。那我想说，为了配合，我想说上网它也是生活科技的一门嘛，所以呢，我就想说让同学可以上网去 po 一些他的东西。所以今年我就去参加了2个哈，第一个就是一样，我们这个课程一样就是我们开在2上，然后有18周的课程。那一开始其实我只加入这2个，就是一开始 One Day in the Life 跟 Holiday Card Exchange 这2个。那这2个我之所以选这2个的原因，是因为它好入门。那因为我自己也刚开始学，所以就是用比较倾向写作的部分。那这是同学他就 po 说他们那天周六来上课，然后在玩桌游的事情。那不知道为什么 po 上去照片比较模糊哈。那他们就有提到这是同学写的，他们就有讲到说他们玩拉密啊，一开始他可能不太懂啊，怎样，他就把这样的事情 po 上去。那我觉得这其实就是一个帮助英文写作一个还不错的就是还不错的一个专案。那像这一个是印尼他们 po 的，他们其实上面写的很有趣哈。你看他说，就是我们老师还没来的时候，我们赶快自拍。我想说，这样好吗？对，这就是他们写的。然后再来我们可以继续往下。那像这个就是同学回应他的，我们班的同学就回应他说，其实他们也喜欢自拍这件事情哈。好，然后这个也是，我有点忘记了，这是印尼还是马来西亚？这应该好像也是印尼的。他们其中的一个节庆，然后他们穿着传统服饰。那我觉得经由这样子，其实同学他们一开始我们其实有进行一个国家的介绍嘛，那有介绍对方国家的传统的服饰。可是那时候同学从网络找的，可能就是找的，我们也不确定到底是对还是不对。可是经由这一些，他们对方在上传上来的，其实他们就会慢慢去修正，然后也比较了解说，原来印尼他们是传统的服饰其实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再可以往下。那像这个他分享他们的 festival， 那我们同学就分享他们的 Mid Autumn Festival， 就是讲到中秋节啊，我们都会 barbecue 啊，我们会怎么过哈？那这中间就穿插了一个就是 Holiday Card Exchange， 尤其11、12月其实都有很多节庆卡片。那我们今年申请到了国家，其实就有跟俄罗斯、白俄罗斯、西班牙、Slovenia 跟泰国，还有台湾我们有跟枋寮高中。那我们就这7个学校就一起做合作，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各班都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哈。然后我们可以往下看。那像这个部分，其实我们今年就真的很开心，就是本来其实我们只打算就是高2开的生活科技课的同学4个班来做，可是后来因为觉得这其实还蛮好玩的，所以我们又有去问其他老师愿不愿意加入。那刚好就是404也愿意，然后还有像401，然后像国中部有2个班级，他也愿意来跟我们一起玩。那这个就是同学一开始就来做国家，就是一样去了解一下我们合作的国家它的一些基本的背景。OK。然后像这个是美军班级的，他们同学因为他们不用生活科技，我们生活科技，然后我讲我们跟什么搭在一起一样都很简单，就是我能做的就是都是很简单的东西。那国中部他们因为时间也不多，那这班是国3的班级。所以他们就自制卡片，然后写，可是我觉得也做得非常非常的漂亮，也很棒。好，就是介绍我们台湾的重要的节庆。然后，好，我们可以再往下。那像这个部分啊，以下展示的其实就是我说就是因为本人科技也不是太行，但是又要生活科技嘛，想办法结合。所以呢，大家可以看那边左下角就有一台啊，就是照片印表机。那这是感谢国文课之前的 idea 哈，因为我觉得他们之前这样做真的很棒。然后我们后来也去买这一台，那就让同学能够去设计自己。因为我说生活科技课，所以我不能只印出照片嘛，所以呢，我们就用 app 下去结合。不就是我们常常就是随便下载一个 app， 然后就给它点。所以你看就可以做出这些东西了。这些都是同学，就是左边同学其实拍的是中间那个他们家前面的稻田。他就稍微去美编一下，用一个什么瓶中画吧，那个软体，然后就把它变成这个样子。真奶就把它，反正就做色调处理。虽然同学跟我说这张很丑，然后再来这一个我觉得还不错，我很喜欢。虽然它没有刚刚的漂亮，这个其实是我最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它想要介绍我们台湾的 Chinese New Year， 然后他就真的把红包啊、把柿子啊，就是把这些重点，然后也把喜乐手工水饺推广出去嘛。
会配合。其实我的阅读方面，我主要是用议题绘本的方式。那议题绘本可能很多人会听到说用议题绘本，觉得绘本就是所谓的 picture books， 它其实非常的简单。可是其实我觉得绘本它不是小孩子看，议题绘本，我觉得它除了是给小孩子看的之外，它其实里面带有很多的议题。那我们今年我们这学期选出来的，就是我跟婉淑老师一起教嘛。那我们选出来的议题绘本，我们把它主要是放在第一个，就所谓的尊重与关怀。那这边是在动物园里面，所以我们就用了这3本绘本来教。像第一本的 A Boy and the Jaguar 这一本书，其实讲的就是一个口疾的小男孩，他跟任何人讲话他都会口疾，可是他只有跟动物讲话不会。那他最后也在贝里斯创立了一个就是美洲豹的一个保护区。然后在第二个 The Great Bear， 它其实讲的是那个什么马戏团里面的一只熊的事情。那马戏团里面的熊，它应该被关在里面，应该被人类这样对待吗？那最后一个 Zoo 这本书，就是我非常喜欢这个作者的作品，因为它里面谈到动物园，那其实就谈到动物园的储备的问题。那因为有这一本，其实今年我带了一个学生写小论文，他也去写了动物园储备这个问题，他就由这本书开始来做描写，然后跟他自己，那我觉得写的也还不错。然后下课了，老师要休息吗？好，那我快速把它讲完哈。好。那我们再往上一下，那上面呢，其实我说了我们就是一本绘本，下一堂课我们其实教的就是 listening。那 listening 我也希望说可以在高1的时候，利用这一堂阅听世界，可以给他们一些好用的网站。那所以像这个，我们就第一个我们搭配了 VoiceTube， 因为我们有花钱去做后端嘛。那第一个用 VoiceTube 里面，他们就可以去做一些练习。那第二个是所谓我们就介绍了 TED-Talk。那像这个，其实我用的是那个 Jane Goodall 的。他的一个演说，那只是让他们慢慢，就是这些其实他的网站都很好，因为他都可以把那个叫什么听力稿给弄下来，那他们都可以去学好，那再来我们第二个单元，我们就来到了所谓的生死议题，就是我们现阶段我们现在在上的那其实很多学生他们都会觉得说，跟家里面的人，跟我们就是其实东方社会，我们真的很难去讨论死亡这个议题。那如果你在家里讲到死亡，可能大人们都会说你们有联动嘛，对不对？那其实我们就利用这几个，像第一本 Harry and Potter 讲的是一个动物的，他失去了他最心爱的动物，那他怎么去面对？第二本其实就是很难过第二本其实我自己在，就是接下来这礼拜要上，我是很怕自己上到哭，就是因为我自己在阅读这一本的时候，都会觉得好心酸，因为 The Scar 其实指的是他妈妈过世了。那他妈妈过世，它里面就有描述到一个地方，就是他跌倒，然后就是破皮嘛，然后比如说结痂，然后他就一直去抠它，因为他想要让它流血，因为流血的时候他妈妈的声音就又会出现，跟他说没关系什么什么的，所以他就一直不断的去抠。可是有一天他去抠它的时候，忽然发现，它已经变成是一个就是所谓 scar， 变成只是一个疤了，它不再流血了。可是也此刻，就是他阿妈就告诉他说，其实妈妈就在你心中，让他慢慢的去抚平了他自己的伤口。那最后一个 The Part and the Bottle 其实也是一样其实是失去了他的阿公。所以，其实我们就从这里，然后带到，其实我觉得电影也是一个很好学习的方式，像《The Fault in Our Stars》这部的中文叫做，没记啦，生命中的美好缺憾，对，就是像带到这一本，然后会带到这一部电影，然后还有了所谓的 The Bucket List， 这是蛮有名的嘛，那个，再帮我翻中文，它的中文是，反正 The Bucket List 就是你临死前，然后他不是一直去做了很多高空跳伞啊，然后去爬了。喜马拉雅山还是爬了什么？叫什么？一路玩倒挂。那我们就会让学生去看一下他的一些很精彩的片段，然后最后用 lyrics training 这个部分，这是学生像404学生都很爱做 lyrics training 因为那个就是有歌，然后有空格，让你听就打，听就打。这目前所有的音听网站票选第一名的就是这个，反应最佳的，因为这个确实很好玩，而且又可以用英文歌去学。那我就用里面，我就是用那个 The Fault in Our Stars 里面的主题曲，让学生去玩，就是去做。好，然后再来讲到我们另外一个讲到的是性别议题。那像这边所谓的 PD Book 讲到是性别刻板嘛，为什么这种妈妈在做家事，爸爸不用？不过我都跟学生讲说，这个其实要有它时代背景，因为现在已经有点不一样嘛。现在我想在场的男性很多应该回家都要做家事吧，妈妈在旁边滑手机，应该也有蛮好。所以我有跟他们讲说，这个其实性别刻板慢慢会随社会而做改变。那再来那个 William Starr 跟那个威廉的洋娃娃也是因为他是个男生，可是谁说男生一定就是打篮球，他
也想有一个娃娃。然后最后一个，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很热门的哈 ，Tango Man 3，指的就是多元成家的。其实那2只企鹅，它们都是公的，那他们就是想要共同去抚养一个小孩子。所以这边其实都讨论到多元成家，所以在进行到这边的时候，其实我都会让同学去做一个做那个时事简报，然后去讨论、去探讨多元成家跟性别刻板印象。那我看了一本书，就是佐藤的书，里面就有讲到，你要学会跟人对话，跟自己对话，跟自然对话，还有你学会了这一套之后，你要怎么奉献给社会、国家，所以就要去做实践的。所以这个就是3年国文科3年的大纲，就是学会跟自己对话、跟人对话、跟自然对话，还有你怎么去实践。虽然我们很小，但是我们可以去做一些什么事情。好，所以这就是优质化课程这个学期，我们刚好是讲到家乡的部分。在座的同仁当中，应该很多人就是可能是20人，或是一开始就在这里工作，已经工作了10几年。但是我们对20的认识跟了解可能不是那么的深入，所以我觉得应该让同学从学校，然后从家乡去出发，然后讲起20的时候会很有认同感。好呀，像我们20有在那个园林科院旁边有一个看起来破破旧旧的日式的建筑，各位同仁知道那是什么吗？对不对？你们知道吗？武德殿就是日治时候好训练警察的地方，这个武德殿。但是这个地方现在残破不堪，所以我们其实可以做行动研究。借着同学的力量，我们可以写一个计划书给文化部啊，看要怎么去处理这个武德殿。好，这个是建筑的部分。那还有3级古迹，就是仁和宫，还有人物的部分，像那个李应章。我们20有一个事件，在1925年10月22，就是第一次农民的起义活动，就是在20这个地方。那这个有一个医生叫李应章，也是20人。好，那其实我们就可以带着学生去了解这个人的生平，然后可以做一些绘本或是小论文的部分，然后就是。选修课程的是，我觉得小朋友每一次到了要写自传的时候，他们都要写动机的时候，他们就会要写什么，然后动机是什么，就很薄弱的理由啊，所以这个就是引发了我设计这个课程的理由。第二个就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人生蓝图设计师，你怎么去规划你的人生，然后有动机。那所以第一个就是学生写自传写不出来，没有动机啊，所以就又帮我写了这个教案。那我想要让学生就是去看一些伟人的传记，或各行各业的传记。既然你要做一个烘焙师，或是你要做一个药师或医师的话，当然要了解这个领域比较接触的人物。所以这季的动机就是辅导学生怎么去写他的备审资料自传。然后远的话，让学生学习有动机，而不是每天来学校吃饭，然后回家吃饭又回家，这样子就生活好像没有动机。然后可以借这些人物，然后就是给他们一点点方向，就是我设计课程的主要动机。那个本位主义的话，当然是训练他们写作啊、阅读啊这些。但是这是附加价值啊，就是重点是引导学生知道他们人生方向，然后他怎么可以把未来规划的好一些，大概是。UBD 的课程设计，
这个课程设计啊，其实就是要我们用表现任务去传达说，我如果说希望学生学会的话，那门课叫做素养导向的课程设计。那素养导向呢，它希望你做到的几件事情在这里。好，这个叫 GRASP。G 是目标 ，O，R 是 role， 学生在这里面要做角色扮演。A 呢是 audience， 必须要有观众。S 呢是 situation， 你要给他一个情境，给他一个状况。P 呢是最重要的 performance， 所以最后呢，希望他能够表现出来有一个表现的任务。最后这个他的表现的好不好，必须要有一个 standard， 就一个标准。所以呢，这一个系统就是我们 UBD 课程设计里面要掌控的。那我会在这个时候拿出来讲，就是因为我们的选修课，如果最后我们担心被流于，反正那个就是营养学分，我就是哗众取宠，那学生就觉得那个很好玩就算了。可是我们回头要去看，就刚才像志超说的，要紧扣课纲。在紧扣课纲的时候呢，就用这6个主角，再次目标、角色、听众、情境、表现任务、标准，那这几个下去扣。那这个呢是秀妹他们那一组要在火星上面种出马铃薯。他的任务呢就是要在火星上面种出马铃薯。好，那各位内行的应该都知道，在火星上面要种出马铃薯是非常困难的。所以我们最后真正要传达的核心精神就是，与其要去火星种马铃薯，不如好好的爱护地球。所以这个呢是我们那个整个的表现任务。每一次看电影，我如果多看了2次、看3次之后，就会发现，好电影其实里面有藏一些东西。那这里面呢是为了要让自己能够 up， 要能够飞上来。可是它这里面真正的精神是要把过去放下，把过去你觉得很留恋的东西还是要割舍，就让它过去吧。所以你如果觉得你过去的教学法非常的棒，那它就一直缠着你。也许呢，我们尝试着把它割舍掉，把它放开，然后呢，可以让自己